哇，这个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啊！嗯，要不我们先开始呗？再等，急什么？这得等到什么时候呀？你怎么话那么多？怎样？哎，没事，我们先开始吧。来了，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。其他人呢？宋子期他们唱歌去了。那你怎么不去啊？每年都是这些老项目，没意思。对不起。对不起什么？对不起，你跟我吵架呀？还是对不起没来我生日啊？都有吧。好了，原谅你了。不过是不是得补偿一下我？你的生日，我一定陪你过。为什么明年？谁说我生日过完了？周思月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，这个给你。我还有礼物收啊。嗯。看看啊。这是你的生日幸运图。画的不错啊，可以，我喜欢。谢谢啊！快吹蜡烛吧。嗯。
希望你今年的生日愿望可以实现。已经实现了。你许了什么愿啊？不告诉你。对了，我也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。不行，你这个太贵重了，我怎么能收呢？这个不贵重，这是免费的。免费的？嗯，我前段时间参加了个竞赛，这是那竞赛的奖品。那我更不能收了。那不然就当你把刚刚那幅画卖给我了。我的画又不值钱。谁说不值钱啊？可能以后就值钱了呢。好了，这手机就算我借给你的，等你有了新手机再还给我就行了。以后不要再让我找不到你了。